已经有八年的成果的专刊，为什么还要为你自己出一份自己个人的毕业专刊？跟委员报告，在我之前的林江义主委也有出版，还有孙大川。原本利益良善的原民会专刊向民众报告历年的施政成果，竟然引起舆论。原因是因为原民会预计出版过去八年的成果专刊外，还有一本主任委员的成果专刊。所以这个专刊不是为了你个人而办吗？啊，当然不是。是吗？因为刚刚其实有提到说，说什么主委好大喜功，觉得你是为了个人而办。我必须要讲，这个确实是例行的公事。专刊虽然是例行的这个要编辑好要出刊的这个专刊嘛，但是我想这个主委在封面上绝对不是例行吧。我印象中我从来没有看到一将主委你有出现在原民会任何的刊物的这个封面上面。绿营立委则拿出过去国民党执政时不只是以主委作为专刊主角，更放在封面上，被部分立委认为是在护航。第一任的主委哪一个标案是用主任委员自己的名字的成果专刊拍马屁拍成这样哦？前主委都已经出版过了，委员，我跟你报告，包括孙大川委员。所以前面的人怎么干，你就可以怎么干吗？我要怎么干呢、啊？那是我们原民会历年的惯例啊。是前面的人要怎么干，我就要怎么干，这个陋习必须要有停止的一天。原民会主委也回应，尊重提出意见的委员，也表示专刊尚未出版，这是采购案的名称，将来出版将会提供给有异议的委员参考。也是新闻，李顾柔，立法院采访报道。